高法医，哇，这次不是抢的，是捞的哦。哇，了不起啊！我看到几个新来的，不是吐就是晕倒，还有一个马上申请调组。在我这一组，的确需要很强的心脏。你以前是做什么的？警署调查员，主要负责偷窃案。我还以为你有什么法医相关的经验，或者见过什么大场面，要不然看到这种情况，怎么还可以那么冷静？为什么不可以？苏红一向来不管面对什么事都很冷静、很专业的。年轻人有前途啊，只可惜你没有选择当法医。喂，你不会是想要跟我抢人吧？有新的发现吗？经过 DNA 检验，找到的头颅和颈项证实属于简阿亮，因为他的头烹煮过一段时间，导致皮肤组织和头皮损坏，然后脱落，上面没有任何的创伤，看来致命伤很有可能是在大腿。你们可真幸运啊！可是我们还没有找到大腿。那脖子呢？脖子浸泡在福尔马林里，保存得很好，表面没有任何的伤口。嫌犯是个 Jenna Leong 的疯狂粉丝，而且还跟他纹了一个一模一样的纹身。看来凶手是想要收藏他的脖子做纪念品。他会不会是因为想要收藏这个部分而选择分尸？那他把皮肤割下来不就好了吗？不是每个人的刀法都跟你一样厉害啊！你的笑点怎么跟我的心一样啊？放轻松。高法医，你就不要开他玩笑啦。饿了吗？要不要去吃麻辣烫？好啊。哦，舒恒，你还吃得下？他的胃口不知道有多好，刚才吃了一包咖喱饭，我现在一想到那个画面就觉得很反胃。我要跟社报告，我现在有心理阴影，我会吃不好睡不好，我难气了。我当了那么多年的警察，有什么场面没见过？但是你竟然还可以那么淡定，你真的是非人类。大家都在，准备开会。已确定嫌犯的身份，他叫白俊磊，27岁，父母双亡，一个人住，没有固定的工作，主要靠打几份兼职为生，大多是送货、搬货。在贝特福度假村担任客房服务员已经有1个月了。通过化验，推车上的血迹已经证实属于简阿六。相信在案发当天，白俊磊通过这辆推车把 Jenna 从 villa 搬运到洗衣房，经过后门去到停车场，将 Jenna Leong 放进他的货车里。白俊磊开车带 Jenna 回家后，就开始了自己的计划。他先是将 Jenna 分尸，用保鲜膜包裹尸块，装进玩具熊里，用针线缝起来，然后在4月1号的凌晨，利用偷来的另一辆货车将玩具熊丢在不同的地方。
明显，这个变态就是杀死 Jenna 的凶手。那他人呢？不跑去哪里？交警已经找到白俊磊的货车，但是人已经跑了。科技组追踪他的手机，不过是关机状态，无法定位。已经通知关卡和各警署通缉白俊磊。这个人又狠又变态，杀人分尸，还害我扭伤脚。我们在度假村搜查了他的 log， 发现了一盒药，查过了，是用来缓解焦虑症状、短期治疗失眠问题。我会再去查看白俊磊的医疗记录。你们是怎么突然锁定上这个变态的？舒恒在看 CCTV 的时候，觉得他很可疑。我记得之前在 Jenna Leong 的活动见过他。你是说那个签名会？我也在啊，我怎么没注意到？你眼里只有你的偶像。可是粉丝又怎么样？他不一定会杀人。他刚好也在度假村工作。我姐说，精神科医生分析了凶手的行为，认为凶手很有可能对 Jenna Leong 有变态、疯狂的迷恋。加上舒恒也发现白俊磊的脖子上有跟 Jenna 一模一样的纹身，所以才会怀疑他。原来有周检察官的帮忙。不管怎么样，Good job。控方上诉得直，被告吴振辉2项非礼女子徐慧熙的罪名成立，案件择日下判。谢谢你们，我有讨回公道。听你之前说找到新的工作啦，还适应吗？跟同事也很合得来，公司的福利待遇也很不错，为你感到开心。真的谢谢你 ，All the best。你呀你真是没用啊！我本来是无罪的，现在搞到这样，我的命指往哪里搁？已经告诉过你了，这场官司胜算不大，不过不用担心，我已经替你求情了，刑期应该不会太重，最多2年，刚好赶得及出狱庆祝你的60大寿。周律师，我先走了。周可英检察官，江平凡律师，你的当事人看起来很生气，他没事吧？谁叫他得罪女人，活该。你最近还好吗？还好。姚曼宁律师呢？他还在到处品尝咖啡吗？你很像很关心他哦。那你呢？找到你那杯咖啡了吗？希望我们都可以找到自己喜欢的那杯咖啡。我改喝茶了。现在的女人太厉害了，根本不需要男人。我看啊，我下辈子投胎要做女人。人啊，总是那么矛盾。托尔比较冷一点，对吧？然后要么就全部。周爸，这么巧啊！我来买午餐。哦。哎，我们家的冷气机坏了吗？不是，我替朋友看的。介绍一下，我朋友嘉玲，我们律师楼很多大客户都是他介绍的。你好，你好。检察官真的很忙，没有时间好好吃午餐啊。我一个人无所谓。不如你们去吃午餐吧。你最近这么忙，没有时间好好陪孩子们吃饭聊天。我先走了。Enjoy， 拜拜，拜拜。哎，你想吃什么？你决定，跟你吃饭，吃什么都可以。好，走。想问什么就直接问。她叫嘉玲，对吗？我怎么感觉你们像是一对认识很久的朋友？她是我大学的学妹啊。已经认识这么久了？她结婚了吗？单身。怎么可能？她这么漂亮，保养得很好，事业又成功，
一定有很多追求者。是不是他的眼光太高啊？还是一直在等待一个理想情人？也对，没几个人配得上他。哎，你不也是一样吗？都30岁了，我从来没见你带男朋友回家，怎么，打算让我养你到老啊？是啊，你小心一点，我这辈子缠定你了。啊，本来我是以为这辈子会和你周妈一起过，没想到她比我先走。相信周妈在一个无病无痛的地方。她就好了，留下我们，还要帮她照顾她那一堆宝贝。只是帮忙修修剪剪，这样也抱怨？哎，我听说你内宗非礼案，尤其是上诉陈词写得非常好，法官都认同你的观点。哎，特别是关于受害者没有尖叫不等于同意这个行为。你是听谁说的？哎，我早就料到会有这个结果。那我这么厉害，是不是有什么奖励？奖励？啊，这一顿我请了。你说的啊。让我看看还可以再加什么菜。哇，他们有卖龙虾。怎么样了？他35分钟前来这里取钱。他真好笑，取所有家当4000块。狗急跳墙，应该是口袋空空了，又不能用1撇门，走投无路，才去冒这个险。他可能还在附近。通常拿了钱会去买饭或者是日常用品，不过这么多地方要怎么找？对咯，他有可能搭 taxi 去别的地方呢。莎莎他们正在看这个区域的 CCTV， 一旦有白俊磊的行踪，就立刻通知。我们先在附近找一找吧。Yes sir。树红呢？舒恒，在看什么？科技组的同事说，白俊磊每天花至少10个小时玩这个游戏。哇，他这么有空啊！现在的年轻人不是玩电脑游戏，就是滑手机。他很有可能游戏上瘾，大家分头去找，以网吧为主要的搜查方向。Yes sir。老板 ，CID， 有没有看过这个人？没有看过。好，谢谢你。
白俊磊，你涉嫌谋杀女子Jenna Leong，现在逮捕你。我没有杀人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竟然拿走我的东西，怎么能拆成我跟Jenna？还给我！还给我！所以你承认你是凶手？是你杀了Jenna Leong，对吗？我承认，是我把Jenna带回家，然后，但是我没有杀死Jenna。到现在你还说人不是你杀的？究竟怎么一回事？我听说Jenna经常来这间度假村，所以来这边打工。那天我听同事说Jenna checked in 了，所以就偷偷去看她。Housekeeping。Housekeeping。Jenna，带我走，我要永远跟你在一起。俊磊，我一直都在想你，终于等到你了，我爱你。如果你没有杀死Jenna Leong，为什么要肢解她的尸体？原本我想和她天长地久，把她永远留在我身边。可是她开始发愁，我想完全失去她。Jenna Leong and 俊磊。
们不觉得把 Jenna 放进他设计的玩具熊里很合适吗？那 Jenna 的头不懂怎么处理，所以应该味道再说。你这么变态，都做到这个地步了，你还说Jenna不是你杀的？会不会是你硬闯进去，想要跟他拍照，他拒绝你，你一气之下就把他给杀了？再说一次，我见到 Jenna 的时候，她已经死了，我没有杀人。我为什么要杀她？她是喜欢我的，每次看到我都微笑。你们要找的凶手不是我。那你进去别墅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什么可疑人物？我为什么要帮你们呢？难道你不想知道是谁杀了 Jenna？ 你是她的粉丝，应该会想帮她讨回公道吧？我要好好感谢那个凶手。要不是他，我就没有机会把Jenna带回家。你们这么厉害，自己查。太棒了 ，Case closed。白俊磊只承认分尸，坚决否认自己杀了 Jenna Leong。他说进入 villa 的时候 ，Jenna 已经死了。哇，他很聪明，他知道弃尸跟谋杀哪个罪名更轻。这个家伙很不合作，问他把玩具熊丢在哪里，他居然说忘了。故意耍我们的吧？他靠我们说为什么要帮你，还说你们这么厉害，你们自己查，我真的是欠揍哦。有发现？我看了白俊磊的手机，除了 Jenna Leong 的照片以外，还发现了这些。相信有其中6张是他丢弃玩具熊的地点，已经对比了其中5张，跟我们发现玩具熊的地点吻合。最后1张是了。这是哪里？拍成这样，谁看得出啊？墙上好像有个壁画。玉朗99街，大白788。新闻已经报道了，玩具熊不可能还在那边，应该是被人捡走了。马上出发，以这座族为中心点，扩大范围，分头去找，要抓紧时间。Yes sir。莎莎，你脚受了伤，留下来stand by。Yes sir。
都几天了，还能找得到吗？很可能都已经被送去焚化厂烧掉了。可怜的 Jenna。大哥，你有看过这个玩具熊吗2天前好像有捡到。安哥，这样重的腐臭味，你没闻到啊？有吗？我鼻子不好，常常塞住啊。找到了。终于啊 ，Jenna。玩具熊已经送交高法医，大家辛苦了啊！今天就回去休息一晚。这几天好像在玩拼图一样，终于不负苦心人，都找到了。至少 Jenna 不会死无全尸。希望 Jenna 在天上能够安息。对啊，是啊，不要靠近他，他身上有一股味道。有吗？你不要以为我们不知道，你只是在做戏。真正找到玩具熊的人是舒恒。我也有找，就他动作比较快。舒恒，那天在网吧，你看到白俊磊的时候，为什么不通知一声就跑去追他？我就在你旁边。当下没想太多，抓人要紧。下次如果再遇到同样的情况，而队友就离你不远，最好是先通知他一声。我们是一个团队，2个人总比1个人更有优势吧。keep up good work。是啊，不要把我受伤的事告诉我姐。为什么？她会担心。Thank you, sir。弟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回来啊？是不是案子有进展？已经找到最后一个尸块，Sir叫我们回来休息。你干嘛？我又不是没有看过你的身材。周书恒，是不是很痛啊？还好。你怎么那么不小心？那个嫌犯有点身手，还持带武器，幸好有Sir一起制服他。那Victor有受伤吗？你都已经受伤了，还要遮遮掩掩。不想要你担心。要是周妈看到了，一定很心疼。妈已经不在了。我在，我会心疼。我是你姐。
恭喜你们啊，终于找全了。为了找一只玩具熊啊，我头痛、腰痛、脚痛。我们的大侠也有这一天啊，看样子不认老都不行喽。所以要是你再跟我们说没有致命伤，我们就心痛了。放心，最好的永远压轴登场。死者的右大腿部分有一个大约7公分深的伤口，刺穿了动脉。通常在这种情况之下会大量出血，如果没有及时止血的话，估计3到5分钟就会休克，最后死亡。凶器是 Villa 找的那把刀吗？做过比对，那把刀的长度和直径与死者的伤口吻合。结果搞了老半天，目标还是回到了菊人沟和郝帅的身上。朱总，啊，你好，你好，啊，请坐，请坐，啊。听嘉玲说，你找我为了你儿子的事。其实是我的私生子，希望你能够替我保密，不要泄露了我们的关系。朱总裁，你放心，周律师，你绝对可以信任。我在这行很多年了，大风大浪也都见过，不管什么事，能帮的，我一定帮。他遇到了一些麻烦，朱总亲自来找我，恐怕不是一点麻烦吧？你应该听过最近轰动全城的案子，是你儿子杀了简阿亮。这2个视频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奇怪的地方？手链有没？哪里？当然戴在手，不然戴在头啊。Jenna也有一条一模一样的，相信是情侣手链。Villa 现场找到的物证没有黑色手链，很明显，Julian Go 在撒谎。他去药店买这么多胶布，很可能是因为他刺伤了 Jenna Leong， 还在过程中掉了手链。他回来之后发现 Jenna 不见，在报警之前把沾了血的手链藏了起来，以掩盖他伤害 Jenna Leong 的事实。大家准备出发，去逮捕 Julian Go。Yes sir。Sir， 有律师想要见你。我带我的当事人Julian Go来自首，他承认误伤了Jenna Leong。只是误伤？我的当事人之所以隐瞒了和死者的恋人关系，是想要维护死者的形象。而且事发突然，他情绪很混乱，所以才没有第一时间说出真相。他没有想要脱罪，不然不会来自首。谢谢你们的合作。现在我们必须扣留Julian Go接受调查。永明，跟我一起进审问室。Yes sir。你之前报警说Jenna失踪的时候，为什么不说实话，要误导警方？我没有想过Jenna会死。我回到房间找不到她，以为她不见了，就报警。我只是不敢说，是我弄伤她的。一直到你们跟我说找到她的尸体后，我就真的慌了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你老实说，
案发当天到底发生什么事？谢谢。啊，这件礼服真美，穿在我身上一定很好看。为什么会有摄像挂？是郝帅拿来的。这里是我们的秘密基地，你怎么可以让他过来？他一直纠缠不清，我是没办法才让他来这里谈的。要是约在外面被人看到了，麻烦更大。进入你跟他是不可能的，你根本没有必要跟他见面谈。我们都在同一个圈子，工作上一定会有接触。我是想一次过跟他说清楚，叫他以后不要再缠着我了。郝帅是你的前夫，我就不信你可以真的跟他断得一干二净。要不是你的态度模棱两可，他也不会一再纠缠。你是什么意思？你怀疑我？哎，你干什么？手机还我！走开！别乱来！你不能解决我来做。哎，别乱来啊！你不觉得你这种行为很幼稚吗？你是在为了他骂我，你是不是不爱我？讲点道理好吗？是你先无理取闹。我无理取闹？你是不是很讨厌我，想要离开我？你干什么？你也要离开我？那我死给你看！放开！放开我！杰哥，你没事吧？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拿刀威胁你的。你别怕，我马上去叫救护车。别叫救护车！我不想让媒体知道。不行，你受伤了，我们去医院。晚上还有重要的活动，我不想把事情闹大。快帮我想办法止血！我去买止血药，我马上就回来。你从后门走。开门！我不会开门。你什么意思？他自然会走。快点！不要躲在里面当守土乌龟。开门！都是我的错。如果我坚持送他去医院，杰娜就不会死了。就算他叫你离开，身为她男朋友，你看到他被刀刺伤流那么多血，你狠得下心扔下他自己离开？我没有扔下他，我是去买药。当时他和我都觉得，如果可以及时止血，应该就没有问题了。再加上郝帅又突然回来，我才会匆匆忙忙的离开。那你去买药的这段时间，都没有再打电话确定Jenna的情况吗？我以为我只是去一下子，谁知道我回来又遇上了车祸。要不是，如果我早点赶回来，说不定Jenna她就不会死了。Jenna。